好，我们下面来看看在更大规模的城市里的情况。咱们来看这个十六课的第二大部分，它进一步说城市情况。看第四句话，他说 ：“The great cities have been built with no regard for us。”这个大城市的建造丝毫也没有考虑到我们。你看吧，大城市这情况跟工厂做了个类比，情况是类似的啊。工厂不考虑到工人，城市不考虑到城里的居民。这个没有考虑到，用的是 with no regard for 这个搭配。这个 regard 当名词可以表示注意或者关心的意思，后置定语往往跟介词 for 来搭配，就是丝毫也没有关心我们，没有注意到我们。那么至此为止，你看前四句话中就出现了四个表示没有注意到、忽视、漠视或者这个类似的含义。你看咱们总结一下，在第二行中间出现了动词 neglect 表示忽略，对吧？然后在第四行中间呢出现了without any idea of 表示丝毫没有考虑到，还有第五行开头出现了 without giving any consideration to 丝毫没有考虑到，还有在本句中就是第六行最后出现了 with no regard for， 你看没有一个地方表达是重复的，这个用词富于变化，丰富多彩的变化值得咱们在写作中要借鉴，尤其在离得比较近的地方能不重复尽量的不重复。好，这是一个精彩表达。这是第二部分的一个主题句。那么下边呢展开的逻辑还是为什么呢，那又会怎么样呢，还是这个逻辑。那么下面第五句话就是给第 四句话给了个原因，为什么呢，为什么大城市的建造没有考虑到我们呢。哎，你看跟工厂里的原因类似，你看第五句话的怎么说，他给了原因了。咱们看看这个复杂句子，他说 The shape and the dimensions of the skyscrapers depend entirely on the necessityof obtaining the maximum income per square foot of ground and of offering to the tenants offices and apartments that please them. 这个白颜色的可以看到句子主干结构，就是这个摩天大楼的形状还有它的规模尺寸 dimensions， 我们讲过就长宽高了，它的尺寸完全依赖于这样一个必要性必须性 depend on 是依赖于 entirely 完全了，什么必须性的必要性呢， necessity 固定搭配叫 the necessity of doing something 做某事的必须性，第一个是后面那个 of 呢可以看到后置定语修饰前面那个 necessity， 第一个是必须要在每平方英尺的土地上获得最大可能性的收入，最高的收入 and of 这个 and 后面的 of 明显跟前面的 of 并列嘛。第二个后置定语还是修饰这个 necessity， 还是必须怎么样呢，那必须要给房客们提供让他们满意的办公室和公寓。那这个 offering我们知道 offer 的搭配本来是 offer something to somebody， 但是 offer 呢后面那个 something 太长了， offer something 在这儿呢 offices and apartments 办公室和公寓后面还有个定语从句 that please them 就构成 something 太长了，而 somebody 呢就是只有这个 the tenants， 所以他先说了 to the tenants 把那个 something 后置了，就 offer something to somebody 换成了 offer to somebody something， 因为如果正常语序的话是不是应该这么说offering offices and apartments that please the tenants to them， 这么说呢就头重脚轻了，改变了正常语序，这个两个并列的后置定语修饰 necessity， 这大致这么一个形式。这是解释了为什么大城市的建造不关心我们城里的老百姓呢，因为他光顾了去赚钱了，光顾了取悦于那些给他们掏钱的那些房客了，却不顾及居民本身的身心健康，跟工厂的情况大同小异。这第五句是给了第四句的为什么呢，给了一个原因啊。这里面有个重点，咱们就看看这个 necessity 词法怎么去学习啊。The necessity of doing something 做某事的必须性或者必要性，你看我们经常用这个搭配，而且它一般用在书面中比较多。那 The report stresses the necessity of eating plenty of fresh fruit and vegetables，这个报告强调了这个必要性，什么呢，就是吃充足的新鲜蔬菜和水果的这个必要性。但是我们中文中要翻译成什么什么的必要性别扭一点，那怎么办呢，把词性调节一下，老外不喜欢用名词吗，咱们中国可以翻译把它当动词来翻译，这个报告强调了必须要服用大量的新鲜蔬菜和水果。中文说蔬菜和水果，英语中先说水果后说蔬菜，为什么呢，水果个小蔬菜个大，这单词呢一般大个的放到后面，水果是不可数的，蔬菜是可数的，注意这个容易错啊。你看我们要更通俗的写呢，可以写成 The report stresses that， 这个报告强调说后面加宾语从句
It is necessary to eat plenty of fresh fruit and vegetables. 这么写呢就啰嗦一点了，因为后面得加宾语从句，但用刚才第一个句子是个简单句，所以必须做某事我们可以以后用 the necessity of doing something 这个形式来表达，可以学习、啊、这个 necessity 用法非常之多。我们还有一个出于必要或者出于需要叫 out of necessity， 这个 out of 非常类似于中文中的出于，我们在未来会看到出于兴趣 out of interest， 出于好奇心 out of curiosity， 在未来十八课也会碰到这出于什么、比如说 Women increasingly went out to work usually out of economic necessity， 妇女越来越多的出去工作通常是出于经济上的需要，这是出于需要可以用它、顺便把这个搭配也同时记住。还有一个叫 be a necessity， 就是什么什么是必须的，是必须要去做，必须要去听，必须要去感受的东西，这个其实相当于 be necessary， 类似于 be necessary， 但用这个搭配呢来得更正式一些、你比如说 for most people a good guidebook is a necessity when traveling， 对大多数人来说在旅游时呢一本好的导游书这是必须的， is a necessity 是不是相当于 is necessary， 但用名词结构呢往往更正式一些、它有个比较通俗的口语的版本叫做 be a must， 必须做必须听必须感受的事， something is a must 也行。我们甚至有的时候在考试中也会碰到，比如说咱们看这么一道听力真题 Number 19 What we need is a roommate who's neat and considerate. Let's write that in the ad. Neatness and consideration a must. What do the speakers hope to do? 好，咱们再听一遍，同时看应该选哪个。 Number 19What we need is a roommate who's neat and considerate. Let's write that in the ad. Neatness and consideration a must. What do the speakers hope to do? 我们看应该选哪一个。好，正确答案是 B 选项 ,find a person to share their apartment. 找一个人一块来合住他们这个公寓。我们看为什么选 B, 把原文看一看。Number 19. What we need is a roommate who's neat and considerate. Let's write that in the ad. Neatness and consideration a must. What do the speakers hope to do? 这是两个人的对话，两个女人。第一个女的说 What we need is a roommate who's neat and considerate. 我们需要这样一个舍友。第一个 neat 干净，第二 considerate 就体谅别人，为他人着想，不会太呢我行我素。第二个女的很同意 Let's write that in the ad. Neat and consideration a must. 我们把那条写到广告里吧，干净和替他人着想是一个必要的条件，必须的。什么那明显要征舍友了呗，写到广告里呗，可能找着合租他们这个公寓这么一个。What does the speakers hope to do? 他们希望干嘛呢？当然是 find a person to share their apartment， 找一个人来一块来分这个合住他们这个公寓，是这么个意思。Be a must 类似于 be a necessity， 顺便可以记住，这是都是表示必要或必须。还有形容词，我们强调必须要去做的，在未来四册的后面还会碰到，我们不妨先见一面，打一个照面。我们先大声读一下必须要去做的这个形容词 compulsory， 必须去做的。我们经常用 a compulsory course， 一门必修课。必须要去做的这门课，你要不修的话不让你毕业。选修课呢一般用 an optional course 或者是 an elective course， 这是一门选修课。 optional 或者 elective 表示可以选择的。我们看一看在未来在第四册后面会出现的这个比较长的句子，就是在第195页的15行到第17行，33课里面195页15到17行，这里面出现了义务教育这个搭配。There are no illiterates if this term can be applied to peoples without a script. 他说在那里，就原始社会了，那里根本没有所谓的文盲，如果文盲这个词可以应用于那些没有文字的民族的话。并且呢 while our 表示对比了 our own compulsory school attendance， 而我们的自己的这个学校的义务教育呢就必须要到学校来，就义务教育就不来不行了。Compulsory school attendance 可以翻译成义务教育，这是必须做的。
那么变成法律在德国1642年，在法国1806年，在英国1876年，很多一些所谓的文明国家现在还不复存在呢。你看义务教育就必须到学校来 compulsory school attendance， 这是表示必要的必须的，可以同时把它记住。好，再回到文章中，他本文中说，那么这为什么城市他不考虑老百姓呢？因为他摩天大楼盖的形状和大小完全取决这两个必要性。第一个，必须要在每平方英尺 square foot 就平方英尺了， foot 是英尺的意思，取得最多的收 maximum income， 并且还要怎么样呢？ an offering， 并且必须给房客们提供让他们满意的办公室和公寓。咱们刚才说了 offer 搭配本来是 offer something to somebody， 但是本文中如果把 something 放到前面去就头重脚轻了，所以本文中也是为了句式平衡改变了正常的语序，先说给房客们，然后再说提供什么东西就好了。因为 offices and apartments 后面还加了一个比较长的加了一个定语从句，造成 something 较长，所以换成 offer to somebody something， 把它放到后面。咱们的写作中也要顾及这个平衡问题啊。好，你看第五句话呢，是对第四句话展开的是逻辑用的是为什么呢？哎，因为这个原因，所以他根本没有考虑到这个老百姓。为什么？他只考虑到呢如何取得更多的收入，如何让给他们掏钱的房客满意。那会怎么样呢？第六句又是用结果来展开。你看整个文章展开，为什么呢？那会怎么样呢？那会怎么样呢？为什么呢？又会怎么样呢？那又为什么呢？又会怎么？用这个模式展开。第五句展开是为什么呢？第六句就进一步由第五就是那会怎么样呢？那会导致什么呢？看第六句。This caused the construction of gigantic buildings where two large masses of human beings are crowded together. 他说这样一来啊，就导致了 cause 导致了这个巨大的建筑的建造 construction 建造，但这么翻译成中文比较别扭，怎么还是调整词性？那个建造是个名词吧，中文用动词来翻译嘛，这就导致了建造起了非常巨大的建筑。为什么你要收入越多越好，那买这一块地盖得越高越好呗，对不对？这么一个，那么这建筑怎么样？后面加定语从句 Where two large masses of human beings are crowded together， 太多太多人都挤到一块，这个 mass 可以表示一大群的人，这里相当于 throng 或者是 a large crowd， 叫一大群的人，一大群的人啊。这个我们经常表示一大群人叫 a mass of people 或 a throng of people， 就是一大群人，很多很多人在一块，这个时候 mass 跟 throng 两个词是可以替换的啊。甚至我们知道这个 mass 这个词啊，也可以当作形容词来修饰另外一个名词，它也表示很多人的，涉及到很多人的，跟这个人相关的，甚至凡是群众性的大规模的，涉及到很多人的，都可以用 mass。 你比如说 mass education 就是面向群众的教育，群众性的教育，对大规模人群的教育。对，再比如说 mass media， 咱们叫大众传媒，大众传媒面向老百姓的这个媒介，大众传媒。还有像 weapons of mass destruction， 叫大规模杀伤性武器，大规模杀就是一次能死很多人的。还有大规模失业问题 problems of mass unemployment， 这个 mass 本身也可以表示很多人，涉及到很多人的。这个 mass 本身做名词还有做修饰语当形容词来用都非常重要，都是跟人群相关，这是类似的。那么第六句话从这展开的方式是那会怎么样呢？那么展开第七句话呢，它又来源，那又为什么呢？为什么会这样呢？第七句又给原因了， civilized men like such a way of living， 为什么会这样呢？因为文明人呢喜欢这样一种生活的模式。这个 way of living， 这个 way 就类